不明物体突然现身眼前，更被雷达自动锁定。不明飞行物可能很多，也很可能有不同的状况。但是不明飞行物就等于外星来的，这个当然不是啊！不明飞行物这太普通了。美国网友2个月前发起勇闯51区活动，没想到引发热烈回响。发现这种奇怪的东西太多了，这叫欧帕制造，就是不该在那个时代出现的东西。我们的看法就是，古代的文明曾经中断过，毁于原因很复杂哈，天灾人祸。我们这个时代呢，从零开始，所以大概6000年之前才有文字才有详细，前面都是神话时代。2019年，美国军方公布拍到的不明飞行物，引发外界高度兴趣，甚至还有民众发起闯入51区的活动。不明的生物、未知的生命，总是能引起大家的好奇心，尤其是来自地球以外的外太空世界。火星它因为大小然后比地球略小一点点而已，然后因为距离我们近嘛，那因为我们知道地球上有生命，所以它既然距离比较近的话，那或许过去它曾经也有过液态水，那就会因为一个星球上面有没有液态水，其实有一个取决的点，就是它距离它的太阳有多远。考量距离因素，太阳系8大行星是科学家探索生命的主要范围。虽然持续有不少外星探索计划，但始终没有明显进展。目前是没有很直接的证据了，目前都是在找说我目前的研究方向就是说，因为我们知道地球上什么情况之下会有生命，就是有液态水嘛，所以我们就是往这个方向去找，说有没有其他星球有没有可能有液态水，这是最主要的。研究方式，地球来说的话，就是液态水是很重要，所以我们现在在找的话，也都是以有液态水存在为条件。例如说，火星也许在某些情况，火星我们知道有水冰，好，刚才温度很低，所以也许在某些情况下，温度比较高的地方，也许是有流动的液态水存在。火星是近几年来讨论度最高的行星，但其实 NASA 在不同行星上一直都有在做科学研究。1980年代卡西尼号主要的目标是土星，500公里很小，当时大家对它觉得没有什么重要性。后来应该说偶然的话，发觉它这个 Enceladus 表面是有一些水汽，尤其是小的冰块、小的粒子跑出来。这表示这个 Enceladus 虽然小啊，它实际上下面是有一个地面下的海洋。中央大学天文研究所叶永璇教授是卡西尼任务的发起人之一，整个任务历经快20年时间，传回不少珍贵画面。不过，光凭影像照片还是无法确定有没有外星生命存在。有人说，我们离地球多远以后，我们就不太能知道地球上有生命。生命不是说简单的看到，而是生命活动产生的东西。譬如说，我们产生了一些什么特殊的人为的化合物或者是说有氧，因为地球上面其他天体都没有那么多氧哦，我们的氧拿来植物来的，所以我们如果能够在别的天体里面看到它有氧，我们就不禁怀疑，以我们的科学原理来讲，是不是它已经有植物？在火星和土星上发现可能有水的存在，成为未来的研究方向。而去年，科学家则在金星上也有惊人的发现。金星上面找到了磷化氢的证据，就是它金星很热嘛，金星就是已经是温室效应，所以它表面非常热，400多度，所以不可能有生物存在。可是它的大气上搞不好比较凉爽，所以搞不好有一些微生物，有没有可能存在，大家不知道。然后他们发现呢，去年发现在金星的大气上，有磷化氢这个成分。所谓的磷化氢，在地球上是工业用化学气体，在实验室中可以用白磷与浓氢氧化钾供热制取，或是由厌氧菌产生分子。由于金星温度过高，人为因素先被排除，所以当时科学家认为磷化氢有很大几率是由微生物所产生。因为科学界就是这样子，你东西出来之后，我们的资料都是公开的，所以就有其他组科学家就去分析，然后发现说他们分析出来的结果跟本来宣称的这个团队不太一样，然后后来就发现说他们这个资料在处理过程中可能有一些问题，并不是研究团队的问题，而是说他们当初这个天文台在处理这个资料的时候，可能有某一些瑕疵在。
最终这次发现的只是二氧化硫，在金星上其实相当普遍，结果难免令人失望。长期下来，科学界使用过各种方法，似乎都找不到直接证据证实有生物存在的踪迹。像是从1960年代起，美国政府机关结合民间团体进行的寻找外星智慧计划，侦测外星电波，寻找宇宙中的异音。我们是不是能够在宇宙里面用某种我们很强大的这种天文望远镜接收这些信号的时候能够在那个等于说是在沧海一粟里面找找看有没有好像是这个智慧生命的信号，譬如说他们放的这个电视信号。不论手机、电视都会发射出信号，寻找外星智慧计划就是要拦截从外太空进到地球的讯号。一般来说，通常都是杂乱无规则可循，但过去也侦测到过稳定的波源。当然，你要先排除你所有地面上可能什么譬如说有军事基地在发报什么的，这都要排除嘛。最后这件事情最后落幕，是因为发现这个不是地球上，确实是宇宙来的，但是这个不是人造的，这个不是智慧生命造，而是一个天文现象。现在我们就知道叫做 pulsar， 是那个中子星在转的时候放出的那个无线电波。用不同方式来寻找外星生命，最终都被科学证据否定。浩瀚宇宙中存在智慧文明的可能性到底有多少？美国天文学家德瑞克给出了一套公式。最方程式就是说，我们能够找到外星智慧生物的可能性，也许是一个百分比，一个几率它的原因呢？可以说，它等于有7样东西乘在一起。德瑞克方程式的7个因素是：银河系诞生的星体，星体带有行星的几率，行星形成生命的几率，生命演化出智慧文明的几率等等。把这几个数字都想一想，这个应该多少，这个应该多少，乘在一起的，觉得说，这个数字并不是很小然后，假如说我们宇宙里面有，光是我们太阳这个。银河系就有上千亿个太阳你乘上那么大一个数字的话，很可能光是我们银河系里就已经有不知道多少个可能有外星生命的这个几率了。虽然有给出公式，但这些虚无缥缈的因素该怎么给出明确的数字，的确也是个难题。不过多数学者依旧对外星有生命抱持乐观看法。你问我认为生命在其他地方要出现可能不难，要演化到不一定要像我们这样子，要演化出来可能也不难。那为什么我们到现在还没有互相联络到，没有找到，还没找到我们呢？太远，就是一个在美国的一只蚂蚁，在台湾的一只蚂蚁，彼此目前还找不到对方。太阳系目前有8大行星，而在太阳系以外，其实还有超过4300个系外行星。从统计角度上来看，有生命的机会相当大。不过，就以现知的人类科技，要去探索的机会微乎其微。我们目前知道有非常多类似太阳的恒星，然后附近也都有行星存在，所以我们认为机会是很大。但是，认为有生命跟这些高等生物、外星人是不是可能来造访地球是两回事，因为他们实在是太远了。对，以目前我们知道的科技是没有办法真的做，就太空旅行要到这么远的地方，真的是不太容易。3, 2, 1。探索太空除了官方单位外 ，SpaceX 创办人马斯克更是不遗余力，预计在2050年之前将100万人送上火星，并在火星建立人类的第2根据地。I think we should really do our very best to become a multi-planet species and to extend consciousness beyond Earth, and we should do it now. 你先看到现在的那个气候变迁怎么严重，甚至于人家已经有预测说50年、100年之后，地球的环境就不适合大部分人的生存了。所以在这观点来讲呢，变成去那个外面的移民是应该说人类整个文明发展的一个很可能的发展。
不仅要火星旅行，还要移居外太空，一系列的太空梦想，马斯克不断研发新型火箭和太空船。不过，其实成本相当高。过去像猎鹰9号火箭就斥资了4亿美元，每发射一次成本报价在5700万美元。太阳系的话，我们可能目前没有办法直接移民过去，会需要在比如说火星上做绿化，或是其他方式去改造这个。比如火星的表面大气等等，来让我们可以适合居住。但是你问说，未来有没有一天可能人类移民到其他的星球？我觉得这可能性还是蛮大的。意思是说，就算载具研发成功，但后续还要研制出适合人居住的温室太空舱，成本可能远超过预期。人类的太空梦想无边无垠，但科技面要追上还有一段距离。未来有没有可能来趟星际旅行，移民到其他星球，或者发现其他外星生物，都要等待时间与科技实践的那一天。